这是芒市比较有名的这么一个小景点啊，树包塔。这顾名思义，肯定是这棵树下边包了一个塔，还真是哈。整个是把这个塔是牢牢的包在这个树干里边了。它是由主塔和4座小塔组成的。该塔上长有一棵菩提树，其树盘根错节，将塔身包住，故有树包塔之称。啊，这棵菩提树多少年了也没写，看一下啊。咱们围着这个塔，咱们转一圈。我来芒市已经有好多天了，好几天了，4、5天了，然后也没是第一次啊，到这个芒市的这个小景点过来看看。看看，盘根错节的，就把这塔全都包上了，好茂密啊！这棵菩提树。旁边就是一个工地啊，正在施工建楼。在这儿拍个小视频，然后出发，去往下一个驻车地。我现在的位置是在芒市的板河湿地公园。这个湿地公园停车场啊不是很大啊，但是这个大家看一下，这个车位很紧张，停了差不多得有将近20辆的房车吧。然后这边有一座桥，桥下边有一个不大的小瀑布啊。这边紧挨着一条马路，我们为什么今天把车开到了这儿呢？主要是我们之前的那个停车场呢，就在我们驻车的旁边啊，有一个发烧的，然后出现了咳嗽的情况，然后我们赶紧的收拾东西，我们就火急火燎的出来了。所以呢，找了这么一个临时的这么一个驻车地啊，因为明天呢就是这个12月31号了，也是2022年的最后一天了。因为走的比较仓促嘛，找这个驻车地，刚开始是来的这个位置，然后看看没有什么太好的这个停车位，然后我们又去了这个树包塔，结果那块儿还不如这儿的停车条件呢。然后我们沿路又找其他的停车场，也没有找到，最后又返回到了这里，还行吧。这边唯一不好的地方，虽然说是有水啊，但是它这个卫生间都是那种简易的那种男女混用的卫生间，就这块儿我不是很喜欢哈。反正也就是一宿将就吧。到了这儿之后，已经是6点了，将近6点钟了。然后我们随便吃了点东西，煮了点面，煮了点这个方便面啊，吃完了，然后收拾完了，现在准备到车里边休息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再见。看看今天的月亮，在这里。晚安，做个好梦，拜拜。